网址的参数设定，不同网我们刚刚就是用这一个，有没有？那、你会发现，其实就是从那个 admin 这边把它改成这个一个钱的符号。那如果说我今天呢需要多增加一个网址，这边也是 say hello 啦，有没有啊？如果说我今天呢，假如我多一个网址也能够显示，那你可以多增加一个东西啊、哦。我们来改一下不同网址，如果说我要切到不同的画面看到不同的东西的话，那我第一个一样就是直接在那个 URL 这边好，然后切过来之后呢给不同的东西，那不同东西的话呢其实你可以拿哪个来，直接干脆拿这个来改 Ctrl-C 一下， Ctrl-C 之后的话呢在这边把它 Ctrl-V 一下，那不过呢目前是根目录哦，这个是开头网址的开头，这个是网址的结束，那如果中间我希望多一个什么呢，多一个类似像前面这边有个 admin admin 的话呢，那我可以怎么样？我可以叫做什么？这边多一个 hello 好了，在这个中间我多一个，然后记得这边要多一个斜线，斜线后面的这个钱的符号拿掉。其实就是模仿上面这个来做，也就是我在我的网址后面多一个目录叫做 hello， 那转换的话呢叫什么 say hello。把它改一下好了，也许我们这边再多一个好了 ，say hello， 也许这边再 Ctrl-C 一下 ，say hello 一好了，我看这边的话，我们也许再 say hello， 名称不能一样，对，把它改一下 ，say hello 一，然后呢，我们可以叫什么呢？这边的名称也许叫 hello 什么呢？换一下好了 ，hello 一好了，好，这样啊，名称你可以改一下 ，hello 一，就第一个练习哈 ，hello 一 ，hello 二 ，hello 三等等的。好，那把它 save 一下啊，特别注意哦，刚刚我同学在打程式的时候可能有一些诀窍要注意，一你做完 view 写完程式之后记得要储存，因为如果你没有储存它没办法引入二的话呢，如果说我今天要在这边让它可以去找到这个 say hello 一好了那你特别注意哦，这个诀窍很重要，因为刚刚同学用自己打的很容易打错，那如果你用引入的话程式绝对不会错，所以我非常强烈建议很多如果程式会自动引入你就让它自动引入，因为保证不会错如果你自己打的看起来好像都一模一样，可是就是执行就错OK， 所以引入刚刚有没有 say hello 一点两下这个时候呢当然它会先会有个错误，它会多帮你做增加几个东西呢，第一个你会发现它自动帮你把这边多了一个逗点 say hello 一有没有，然后呢并且帮你有没有因为前面都一样，所以它就没有另外再多增加一个什么 from my app 点 view 啦这个都没有，它直接在后面加一个逗点表示说呢都在 view 里面就对了，这两个都在 view 里面，那我们来试一下 say hello 一里面我就 hello 不要 hello hello 一好了那我把它 save 我们来试一下一样的方式，就是在这边直接把它执行一下啊。执行的话特别重要，点它一下，直接执行就可以了。这个时候其实你不需要再执行配置了，因为执行配置会帮你记下来，所以你再执行的话呢，它一样会执行到你现在的 IP。不对，应该是如果你要再执行配置的话如果你要执行 IP 位置的话，你就是再切到这边再执行。它好像。象中应该会帮你记下来才对如果没有记下来的话，你就再把这个输入，我们这个地方先测试好了，先执行到这一个这边点一下然后这边执行为，然后来看一下理论上这边它的网址一样在这里，把它 Ctrl-C 一下直接就到那个我们的这个网站上把它贴上。那特别注意如果我今天执行，当然预设的它是 Hello Terry， 那如果说我今天多了一个 UI 咯，后面多一个斜线，那我打了一个什么 Hello， 等下多一个 L， 然后这个网址特别注意其实这个指的就是我们刚刚在这个什么呢 URLs 这边我后面有增加一个这个网址后面多增加一个，明白吗？就这个东西。那当然后面再加一个斜线。好，有没有？就多这个东西了，把它加在这里。
应该可以理解这个意思啦。那把 Enter 之后的话呢，那你会发现呢、啊，它就 Hello 1出现了。OK， 所以不同网址它可以触发不同的结果。所以，一个 View 跟 URL 两边可以对称的哈，这是第一个、啊。那待会的话呢，我们还在做一个练习，就是那如果你想说，我希望哈 Hello， 然后后面的话可以加某某某，比如说 Terry 好了 ，Hello 自动补一个 Terry。那这样的话呢，也就是能够有个互动，比如说 Hello 后面加一个 Mary， 那就 Hello Mary， OK， 也就是你给他不同的条件，他会让你显示不同结果的话，那这又要怎么做啊？请各位先试一下，我刚刚 URL 部分哈，先在这边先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，主要是在 URL 修改啊，然后呢再到 View 里面呢再建立一个对应的一个自定函数哈。框架跟以前的函式库最大的不一样、哦、就是框架、哦、它其实都在什么呢，它的架构里面做事情， View 跟 UI 有没有，就在这个框架里面去做变化、哦、所以这个好处是它的程式会相对的比较少、哦、然后那再来看一下、啊、如果说今天呢我希望、哦、在什么呢，在 Hello 后面呢再帮我加上什么，加上一个变化，比如说我拿一个 Hello， 比如说后面我加上一个哪一个人，然后他会自动帮我出现什么 Hello Terry 的讯息好了，类似像这样子、哦、那我要怎么做呢，接下来一样我就可以在 URL 这个后面再加工一下，我可以把刚刚这个 URL 这一行嘛复制一下贴到底下，这边改成 Hello 2好了，也就是说这个网址的后面如果加上 Hello 是 Say Hello 1，如果呢我今天呢 Hello 2的话，它就会变成 say hello 2好了、啊、不过 say hello 2目前是不存在，所以我必须怎么样，必须再产生，但特别注意哦，我跟 say hello 1最大不一样是我还必须在哪里呢，在这个网址的后面告诉他说呢，我的名字、哦、我的那个要 say hello 的那个人的名字就在这一个网址 hello 2的后面，那我就做一个什么，先记得哦，先加一个刮胡在里面的话，如果我要用文字的话，记得哦，这边哦可能要多增加一个反斜线 W， 反斜线 W 指的是一个字文字哦，反斜线 W 是文字，后面请你再加一个加号，再加号指的是很多个字、哦、所以特别重要，这个是一个规则的叙述 哦， 哦，这个指的是文字，那如果数字的话请你把 W 改成 D 就可以了，好、哦，加的话指的是很多字，也就是说呢在我的网址后面呢会多增加一些那个人的名字，所以他会丢两个东西，一个就是他原来的网址，一个就是后面他的名字，就加在后面哦。好，这个多的部分，第二的话 say hello 2啦，我们现在 say hello 2没有嘛，所以请你再到 views 里面把刚刚的那个 say hello 1、哦、把它复制、哦、Ctrl CCtrl V 贴到底下，我拿这个来改比较快一点，直接把它什么 Enter 然后贴上，这边 Say Hello 改成2好了，然后呢我需要的是除了它原来传递过来 Request 特别说请你加一个逗点，因为刚刚我在 URL 后面有带了一个东西过来，它这个后面会传一个参数过来，那我可以在这个后面加一个参数名称，这个可以自己取的，比如说叫 username 好了 ，username 好，那它就会借由这个引述哦，把它后面的东西帮我带过来了，所以有两个东西，一个是它的网址，一个是它的名字。那再来的话，我就在这边、哦、改一下，叫 hello 空一格加上什么呢？加上那个 username， 就是那个人的名字哦。好 ，OK， 这个我习惯是 Ctrl 键按住拖拉了，这样比较快、哦，好，那我做完之后的话呢，你会发现呢就有两个引述，一个是他的网址，一个是他的名字，那显示出来就 hello 谁、哦、那这样的话把它 save 一下、哦、那一样的 URL 这个地方、哦、这边就是加一个 say hello 2、啊、所以这边的话直接自己用打的，我建议是重新打一下帮我引进来，那你会发现哦，打完之后自动帮你引入了，好、哦，所以这个地方这个引入了应该没问题吧、哦，再来我们来 run 一下给各位看一下、哦、然后把它 save 一下，再到我们的
这个地方直接再把它执行。执行之后的话呢，我们来确认这个结果 O 不 OK。来，我们来先确认一下哈，这个结果呢，是不是如我们预期的这个要的哈？那这边的话呢，把它直接就原来是 hello 这个嘛哈 ，hello Terry， 所以我后来就斜线加一个 hello 二，再斜线，那跟谁 say hello 呢？跟 Terry say hello， 好。Enter 哦，如果这边出现什么 Hello Terry， 那恭喜应该是没错了。有没有看到 Hello Terry 就出现了？应该可以懂那个逻辑了哈。那只是说哈，像有的时候像刚刚 debug 哈，如果说你程式出现错误，像刚刚假如同学之前好像比较常错是这个地方没有加，如果你这个地方没加的话，它会变成说它少了一个参数哦。如果你把它重新整理，你会发现哦。Patch not found 有没有找不到页面嘛 ?404 哦。那这个就是 debug。所以如果你刚刚那个 debug 等于 false 的话，那它就不会出现这些有的没的。它不会警告你。哦、所以特别重要这顺便讲一下了、哦。那如果你看到这个讯息的话啦，它甚至在底下会告诉你说、哦、诶这里面的 patch 哦没有 match 你的那个 any,这些东西有少什么东西哦，所以你就要知道说哦，是不是在这边要改一下？所以这个 debug 还不错啦，有时候会告诉你一些你可能错的地方，那你就再回去看一下哦。那个刚刚的这个路径底下应该要加上什么小括弧？记得哦，是斜线，跟这样反斜线 w 这个是什么字？很多字的话就是再加一个加号，很多个字不止一个字哦，把它 save 一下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完成了。那请各位试一下哈，这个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。